他妈！调皮，他们没火呀！我有。哎呀，吃着呢。快扫过来！我帮你，我帮你。你吃，电话你连着，这样也行。我先走了，先把你慢慢吃啊。可吃，给的有力，又吃上了。哎，嫂子，不吃。哎，嫂子，嫂子，我走了。算了，不在这吃了，我们走。嫂子，嫂子别走，小鱼闪开。生日快乐！哎呦，二恒哥来了！哎呦，今天大力过生日了，生日快乐！有人，生日快乐！哎，大力吃碗长寿面吧。你吃这个，你也吃，我吃这个。吃点啊。啊，这带的是什么？鱼肚。哎呀，这海鲜也不禁放。我先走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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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坐，坐，坐，坐。来，好，你吃。吃吧吃吧。啊，好，拜拜。哟，吃上了呀，今天吃火锅呢。哎，嫂子吃点。哎，嫂子你去哪儿？Woo!
熟喽。这么大龙虾，您自己吃喽。别，一起吃。来，再给你。吃饱了，走了哈。啊，你走吧。走。哎呦我的妈！草率了。熟了，大力敞开吃。哟，吃上了，今天给你们带了。带什么带？给我收下。谁还没有？吃吧。大哥，没换好没有？花瓶挂好了。保证嫂子不要再来蹭饭。没想到因为我，小明连生日都过不好。今天一定要给他们表示表示。小明在家吗？老大，进来坐会儿。我。好了，不，你们坐。老师，你们家饭我也不好意思。都是一下，客气啥？吃饭，吃饭。不够我挖的鸡，不用，不够了，宝宝吃饱了呗。